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皮皮。今天准备开海了嘛，准备去拉地笼了。然后这些就是饵料，准备给它切碎一下，一会儿把那个地笼拉起来之后，再把这些直接放进去。好吧，走吧，出发。地笼的位置就在前方。开拉了，不知道今天会有什么货。石头蟹，不错吧？这个就是直接拉起来，然后直接放点饵料进去，一会儿全部拉起来之后，再把这些全部再扔下去。来了。拿架了。这楼螃蟹多，全是螃蟹，而且个头还挺大的，有大只的，好多啊！哎，这只怀孕了，直接给它放了。这么小只就怀孕了，看到没？这么迷你。感觉海边最不缺的就是石头蟹了。好多啊！这边一个大脸盆爆棚。哇，这个上大货了！我前面拉了10笼，全是石头蟹，终于给我来条鱼了，看。哇，不错吧？这个头很大，赶紧扔进去，然后跳到海里面去，我就要哭了。去，冷静一点。又来了，2条石斑，有鱼了。哇，被那个石头蟹夹来夹去的，好可怜啊！这几只石头蟹没给它扔进来。继续，都终于拉了2笼有鱼的，你看我这个桶就因为刚才拉了2笼，然后突然间有货了。石头蟹，没事，石头蟹也是有货，真的爆棚！上货，哎呀，又是好多石头蟹，还有一条那个鳗鱼，这条鳗鱼先给它收了。哇，这一大盆石头蟹，好多斤啊！有没有？哎，有一个八爪鱼哎，长腿八爪，哇，你看，啊，先放进来，这个八爪鱼会把鱼都缠死。哇，这个分，哇，嘿。哇，这是什么？面包蟹吗？还有一堆的海草。怪物，你看我这个拉得很用力，这个可能是被海草缠住了。你看，全是海草。有八爪，又来一条了。看，大八爪。哇！出来下去，你看上来它就变色，刚才还是红色的，进来了。现在就要把这些蟹笼已经放好饵料了，全部再给它放下去，然后看一下这2天分有没有再大一点，说不定又会有很多的收获。来看一下今天收获吧，今天收获就是这一大脸盆的石头蟹，看，第一次真正的爆棚，然后还有一些什么2条八爪，然后1条鳗鱼，还有这个石斑2条石斑，然后还有一个大个的这个猫石鲨，不错吧？好，现在就准备回程了。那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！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一下。